一盞小燈，作者琴霞。雖然只是一盞小燈，卻為漆黑的夜裏帶來了光。即使一燈仍然或許不夠明亮，卻很重要。想起遠古時代，人為有了火種，在長久的演進後，暗黑的夜有了光，人類的文明因此加快腳步，突飛猛進。如果沒有過，黑夜將無法被善加利用，不是很可惜嗎？感謝有燈的發明，世界因此大不同。所以，縱然我只是一盞小燈，我也要認真以赴，綻放光明，照亮暗處，讓壞人無處躲藏，再不能作奸犯科。雖然只是一盞小燈，也能為世界帶來一片祥和的氛圍。我願是一盞小燈，可以帶來溫暖。